你怎么在警察局？因为我的车子被人家撞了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当我的车子全部都凹进去了，那怎么办？700万的车变成能砍半吗？300万的车了，变成这样？哦，这大卡车，来往我这边这样放一下。那大卡车应该更陡吧？好险，我们有买保险，缴10万块的保险不是白缴的。哎，终于用上了。对啊，所以我很轻松的可以聊得讲。是我以前没有买保险的话，哇，车损随便就100-200万了呢。你这个车也不能不买保险吧？好像是。那个大卡车司机呢？我就不知道他有没有买了，有点抖。所以怕1万，只怕万一。大家如果担心风险没有办法承受住的时候，保险是一定要买的。大家有这样的奇遇，像还没有买保险，差1天，然后结果就出车祸，那个下面留言告诉我，你有什么神奇的保险事故？所以买电脑也一定要买保险。电脑一定要买保险，虽然噗噗喷喷，但买电脑买保险也是很重要的。而且赶快来找我买电脑，我的车子还要维修。